哎呦喂，老板，安空调。加还有一个啊？哎，这不有烟吧？都有烟，不用加烟。都有烟。外机放地上放呗。外机放地上，这个尽量的往南放的。那就尽管子给你使劲往南放，管子这边都放到等于车间来了。对吧？可以啊。是。3号店的劲大啊！3号店的效果觉得比那个好多了。我感觉也不老高吧？恼火。我来坑你的吧，我还能坑你吗？我是不是在上你家吃饭？下回来吃饭不让吃了，怎么来？我干不想跟下回来吃饭，我不给你，我给你多放辣椒也吃。嘿，看得上味儿的吧？我靠！不，我先看临时一发，我还没起来。哦。才半个多少？我木板上，我多了好几个。这感觉这个屋。也是我们大概吃2碗怎么算？看到我抽真空倒计时30分钟。
安装完成。